想走走停停，顺着少年漂流的痕迹，迈出车站的前一刻，竟有些犹豫。不禁笑着，近乡情怯，仍无可避免。而长夜的天依旧那么暖，风吹起了从前。从前初识这世界，万般留恋，看着天边死在眼前，也甘愿赴汤蹈火去走它一遍。如今走过这世界，万般留恋，翻过岁月不同侧脸，猝不及防闯入你的笑颜。我曾难自拔于世界之大，也沉溺于其中梦话，不得真假，不做挣扎，不去消化。我曾将青春翻涌成她，也曾指尖弹出盛夏，心之所动，且就随缘去吧。我现在已经30了，再过几年我就奔着40去了。我还跟年轻男孩演谈恋爱的戏，我自己想想都觉得不行，受不了。你干嘛？你不用替我伤感啊。所有的职业都是这样，有上坡就会有下坡，演员也不例外。我们终究是一个被动的职业，也终究抵不过时间。每天都会有新鲜的人源源不断的往前冲，一定会有人成为你，代替你，这就是现实。如果照你这么说的话，那就只能是坐以待毙，然后等着让人代替，是吧？也不见得。你这么努力，应该不会那么快被取代。郝泽宇，小小姐，不好意思啊，我没看到你。我都急死了，我一直在酒店等你，我以为你出什么事儿了呢。我在这饿着，你在吃着。你们聊，我先回去了。不好意思。聊什么啊？没什么。你不是出来给我买吃的吗？你吃吧，这还没吃呢，都是你的。就这么点儿，你能喂饱我吗？那你还想吃点什么？我给你买去。肉。肉。嗯。哎，你俩到底聊什么呢？没什么，给你买肉。不错嘛，这才几天不见呢，这精进不少呢。啊？那可不，一直练着呢呀。你可好久都没来了，最近干嘛呢？在家当乖乖女啊？哎呀，考试呢，临着磨枪呢。我看你是被那大妈看牢了吧？那人谁呀？你后妈？不是，我大姨妈。他人就那样，咋咋呼呼，倒是没什么恶意啊。没事儿，我们不跟大人一般见识，就是都过去了。哎，我说你这技术好了。板的档次得跟上不是？要不给你推荐一块好板？什么板啊？密板，怎么样？可以啊。走，咱再滑一圈去。啊，好。佳佳，真没想到你滑板玩的这么好啊！哎，你先玩着。好。哎，怎么不玩了？
你坐这儿，我怎么玩啊？你玩你的，我就跟着蹲着看着你玩。什么时候你累了，我就送你回家。牛姨没嘱咐你不让我玩滑板啊？嘱咐了，特别嘱咐我，让我看着你，少跟那些小流氓一块混。哎，他们不是小流氓，是我朋友。我知道。你不阻止啊？你不是特听那个牛美丽的话吗？该听的听，不该听的不听。我这人吧，最讨厌以貌取人了。哎，你别看有的人长得凶神恶煞似的，可内心深处啊，特别的柔软。嗯，就跟你似的，看着挺土，其实挺有钱的。其实你这么大岁数的女孩啊，越是管教吧，我觉得就越会逆反。对，我倒认为啊，只要不做出什么出格的事儿，小女孩和男生交往一下，能有什么问题啊？还没想到啊，你看着挺保守，哎，思想还挺前卫的。那我也上网啊！哎，网上说了，不允许人早恋。可大学毕业，你又逼着人结婚，哎，你都没早恋了，大学毕业他怎么就能结婚呢？这不合逻辑吗？就跟我们种地似的，春天不播种，到秋天哪有收获的好时候啊？再说，什么叫早恋？俩小孩在一块儿，那叫情窦初开。谁年轻的时候没喜欢过人啊？发乎情，止乎礼，我认为那就 OK。说，我今儿可对你刮目相看啊！因为我这个人思想一点都不闭塞，我始终紧紧跟随着时代前进的脚步，我也前进着呢。说，既然您这么前卫，我能不能跟您商量件事儿啊？说，哎，能不能给我买一板啊？就是那样的密板。密板？哎呀，别管什么板了，给不给我买啊？这可不行。你牛姨最反对你玩滑板，我现在都已经违规了。她要知道我偷偷摸摸给你买块新的去，非打死我不可。你怎么什么都听她的呀？她说的话又不是圣旨。她的话对于我来说，她就是圣旨。哎，这事儿你甭跟我商量啊！你要非要买也行，除非你牛美丽阿姨同意，我立马给你买块新的。你爱买不买，回家拿着。啊。我们这个思念卡通包好玩又好吃，这个家里有小孩的话会特别喜欢。这个是红豆味的，我给您每样装一份。是。好，这个给您，您拿好。是。欢迎您下次光临。上一轮经过我们评委团的评判，我们的获胜者是白娇娇。旁边的郝泽宇，大家掌声鼓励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开始准备第2轮，请出题目。刚才那个节目组说要做菜，小雨跟你说过吗？他要做什么呀？我问他了，他没告诉我，说是秘密。秘密？你这回答够专业吗？郝泽宇在台上要做什么，你不知道？你们谈恋爱呢，还惊喜秘密？那他不告诉我怎么办？不是，这小子经常剑走偏锋的，万一他要出什么幺蛾子，气死！其
其实呢是这样，在这电影里啊，胖子得永生，百无禁忌。对啊。啊，这个好啊，这个胖啊跟吃肯定是脱不开干系的啊。大家应该知道我们这一轮要展示厨艺了吧？对。哎，白娇娇，你准备给大家展示什么呀？今天呢，我要给大家做一个好吃但是不怕胖的芹菜虾仁。哦。那心灵呢？你要做啥？我呢，我准备的是一道家常菜——清蒸鲤鱼。鲤鱼呢，它是白肉，也不会胖哦。哎，嘿嘿，看来白娇娇跟心灵啊，这2位女士都怕胖啊。那郝泽宇，说说你的吧。饺子。饺子啊，你这个有点耍赖了吧？没有，你看这个，看这馅儿，这都是我自己调的。这里边这韭菜还有这肉都是我自己剁的。昨天我在酒店后厨忙活了一晚上，但是这得说明一下，就这饺子皮儿我实在是来不及赶了，所以就超市现买的。哎，那你跟大家说说啊，你说这么多菜啊，你为什么要选择做这个饺子？因为这饺子呢，对我来说有种不同的意义。我记得进这个组，这个过程还真的有点坎坷。我一进组，导演就让我减肥。我记得那时候还赶上过年，就连年夜饭，我也是对着那个照片上的汉堡，然后嚼榨菜吃。还有这事儿？对，而且最惨的是，我把那榨菜嚼完了以后，我还得吐出来。后来呢，我助理就把我带回家了，给我包了顿饺子，让我敞开了吃，使劲的吃，吃完了这顿，再减肥。我对那顿饺子的味道，永远都忘不了。这人们不是都说，做饭的时候带着感情，这饭呀会更香。所以到现在对我来说，那顿饺子就是最有感情的。大家吃饱了没呀？好不好吃啊？好吃！不准打包啊！咱既然吃饱了啊，那就得干活了啊！接下来到了最关键的时候了，投票环节。来，大家准备好。不好意思，等一下，我还做了一道菜，能不能占用一点时间啊？当然。对不起啊，大家，我知道录制节目的时间有限，但是今天呢是一个特殊的日子，所以我亲自又准备了一道菜。今天就是我们白娇娇的生日，你们都没忘吧？哎呦！还有惊喜呢！哇！生日快乐！打开看看吧。这是什么梗？你做的炸鸡蛋糕。我记得原来你跟我说过，最大的愿望呢就是肆无忌惮的吃一顿炸鸡。我觉得平时对自己再苛刻，但是总要给自己放一天假。今天是你的生日，所以今天你就使劲的吃，敞开了吃。来，我给你把蜡烛点上。许个愿吧。让我们一起祝娇娇姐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原来这个生日。那是小茶的征兆吧？秦升也见着了。你说是不是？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
生日快乐！谢谢。当自个儿家炕头啊，不硌得慌啊！我屁股硌不硌得慌呢？你甭管，反正有人心里硌得慌。哪儿学的偶像剧台词？恶心！既然都把我招来了，甭藏着掖着啊！刚才看到郝泽宇跟白娇娇，心里不得劲吧？我有什么不得劲儿的？关我什么事儿啊？过生日送个惊喜，也没什么大不了的。那你自个儿躲着干嘛呢？不是，我是生气，为什么他不提前跟我说一声？我是他助理，这种工作上的事情不应该提前跟我知会一声吗？还跟我保密，要给我惊喜啊？这是给我的惊喜吗？你首先得想清楚啊，就是你真的是因为郝泽宇没有跟你汇报工作难受吗？还有，你真的是把自己当成他的助理啊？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佳佳，佳佳，走，饿了吧？一包好吃的，来。来，看看这个《动物世界》。你好幼稚啊！不喜欢，咱们换。嘿嘿，迪士尼乐园。他们上次带我去迪士尼的时候，我才刚4年级。你先尝尝，这里面是豆沙馅的、奶黄馅的，冰箱里啊我都给你囤满了。你现在正长身体的时候，千万不能饿着。期末考试一结束啊，我就带你去，好吗？我现在是 rocker， 我不要去迪士尼，我要去看演唱会。OK，no 怕啊，不是。算你上当啊！喂，美丽啊。喂，大鹏，你干嘛呢？你今儿有没有给他做饭吃啊？不跟你说了吗？有什么事儿你就及时汇报啊。你放心吧，孩子今天特别好，认真学习，认真写作业，认真吃饭，没有丝毫的调皮和捣蛋。大鹏，我告诉你，你别骗我啊！过几天我可就回去了，要不然我饶不了你。我骗你干嘛呀？对了，美丽，你在他乡还好吗？你先别跟我瞎唠嗑，忙着呢啊！你回头再说。好吃吗？好吃，你多吃点。你既然已经想好了，怎么不提前告诉我一下呀？搞得我一点准备都没有。这话说的，我提前告诉你了，那还叫惊喜吗？我告诉你啊，演的呢就是演的，演技再好，他也是盖不过的，对吧？谢谢你啊，这份惊喜对我来说真的很重要。炸鸡我就不拿走了，反正我也吃不了。不是给你准备了，你不吃啊？哎呀，你呀，就是对自己要求太高了。你这人不可能是完美的。你说你给自己这么大压力，你自己不累得慌？我刚出道的那会儿，市面上流行完美款，谁知道这几年又流行自黑款了。
变得太快了。我们演员除了在戏里要演好自己的角色，在生活当中也要懂得自律。但是我都已经习惯了，改不了啦。自律一点，没什么不好的。走了。嗯。佳佳哈。不是送给人家了吗？怎么还在这儿啊？他不吃，怕胖。给你吧。你这刚才台上怎么回事？突然整这么一出？啊？我惊喜啊！你没看出来吗？那饺子，还有这个炸鸡蛋糕，这都是我想破脑袋我才想出来的点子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棒？表扬我一下。那你也应该跟我们提前说一下吧？那万一有什么岔子，谁给你兜着？不是你老想那么多，能出什么岔子？这不挺好的吗？还没学会走就知道跑。嘿，怎么老不满意呢？上回鱼香肉丝我做输了，从哪儿跌倒就从哪儿爬起来。待会儿你尝尝我今天给你做的鱼香肉丝。你是不是喜欢牛美丽啊？你要说不喜欢，我也不相信。我们00后比你们70后懂爱情。就上次你帮他搬行李那股殷勤劲儿，明眼人都看得出来。他知道吗？你跟他表白了吗？小屁孩少打听这些。学问面前不分年龄，爱情这门课我懂得比你多，自然要帮你进步了。我就不进步了，我跟他根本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我配不上他，我就不给他添堵了。都什么年代了，还讲究般不般配呢？上次您说我的时候，思想挺前卫的，怎么到自己这儿就不行了？你说这饭还没吃一口就说饱了，走路走一步就说累了，真没劲。这就跟种西瓜似的，一块好地，播上好种子才能结出好西瓜来，缺一样都不成。那地要是坏了，撒上好种子，那就糟践了。你还懂西瓜呀？我以前就是种西瓜的呀。你不是挺有钱的吗？怎么还种地呀？兴趣爱好？不是，那钱啊是拆迁补的。今年之前我就是种地的劳动人民，没准以前你还吃过我种过的西瓜呢。后来啊，这地收了，我也就闲下来了。哎，你看我这手，你看我手上这老茧，到现在都还没退呢。种地累吗？累。可干什么不累啊？你上学不累，人上班不累，是人都累。关键是什么？是累并快乐着。你说你这老实人怎么看上牛美丽了呢？她花里胡哨、咋咋呼呼的，跟您确实不是一个世界的人呢。那我就不是以貌取人的人啊！你别看牛美丽，她嘴上特厉害，其实心里边特善良。人嘛，只要善良就够了。你们所有人都说什么喜欢心灵美，可她如果外表长得太难看，你们谁有空看她心灵啊？苗姨是从小看着我长大的，我最了解她。她人主意正，认定的事儿几乎就不会再改了。所以她现在不喜欢你，以后未必会喜欢你。天涯何处无芳草，干嘛非得吊死在这一棵树上？你是不是有点早熟啊？这是每个人都要具备的自我保护意识，懂得多了才不会被渣男骗。都是歪理邪说。你写作业吧，写完作业尝尝我今天给你做的鱼香肉丝。
妈睡可以洗澡，洗完澡踏踏实实睡啊。洗澡太冷，我不想洗，太冷。哦，怕冷就不洗澡，怕热就开空调，有点不开心呢就闹小情绪。这现在条件好了呀，把你们这年轻人给惯的。哎呀，今天你还别说啊，我看他们俩在台上恍惚间还真觉得挺般配的。你说以后这要是有机会了，咱小雨跟白娇娇再演个姐弟恋什么的，还真的挺合适的。你说是不是啊，福子？哎，小雨，这事儿他真没告诉你啊？没有。那你就该好好的反省一下自己了，或者说，我们都该好好的反省一下。小北说的没有错，小雨啊，现在跟我们的差距是越来越大了。原来共患难，那是一家人一家人的，可现在呢，他事业越来越好，而且以后会越来越忙。就算是一家人，我们要分一个公私分明，对不对？哎，你想过没有，小雨为什么不跟我们说这事儿？他就是怕我们掺杂着太多的私人感情。那我们就是应该从自身做起，把界限给划清了。从今往后啊，我呢就是他的经纪人，你呢就是他的助理，不是什么一家人。我们要做的工作就是替他把好关，把好工作上的、公关上的，包括以后他谈恋爱、结婚，我们都得给他长个眼。听见没，福子？我说的话你要听进去。听见了。听进去。哎呀，我去洗个脸啊，脏孩子，脸也不洗，澡也不洗，就睡觉。福子，开门！谁啊？谁啊？谁啊？快聊聊。我一猜你就没睡了。你要不敲门，我就睡着了。说什么事儿？工作事儿吗？要是没工作事，咱俩就不能聊会儿天吗？我是你助理，现在是下班时间，我可以去睡觉了。他说明天就回北京了，要有什么事儿回来再说吧。哎，你干嘛呀？你今儿怎么了？啊？干嘛发那么大脾气啊？我饿，我一饿我就暴躁，行不行？我现在吃完炸鸡了，心情好多了。对不起啊。你是不是以为今天那事儿我没跟你商量？我刚才还跟牛妈说这事儿呢。我们缺乏经验，影响你判断。你自己觉得怎么好就怎么做，挺好的。真不生气？上头啊，睡觉。
在床这儿应该再设计多点柜子，地方搁东西。床的边上可以设计一个多功能的书柜，以便于分类整理。床在不用的时候可以推进墙上，这样吧可以节省空间。对，还有那个榻榻米，他们家榻榻米啊，应该能够变成一个多功能的一个工作台。这个榻榻米中部可以集成起来一个小桌子，大人和孩子都可以在上面工作和学习。下面也有一个很大的储物空间。不错。哎，但你们家东西环保吗？没问题，没问题，这个肯定环保。索菲亚定制的柜子都是环保材料，抗尘板，质量绝对有保障。这床还能隐身，太酷了吧！哦，是挺酷的。你怎么回来了？你不多待几天啊？对啊，我后耳根子还没气呢几天。你来应该先打声招呼，好准备一下吧，是吧？是啊，要拆家了是吧？哎，要不您有事您就先忙，好吧？好好好啊，我们要开个会。行。顾大鹏，不是说不让你乱花钱吗？你这干嘛呢？床是我要买的，要杀要剐，冲我一个人来。不是，我就想给孩子准备一个多功能床，这个床垫特别好。你不总说你腰不好吗？他们家床垫能够缓解你腰部的压力，而且对孩子的生长发育特别好，对不对？我吧，一天到晚提心吊胆，就担心你们俩相处不好。真好嘛，我倒成外人了。你说你有没有点良心啊？我对你照顾的无微不至的，他就给你花了点钱，就把你成功贿赂了。好，坏人我就当了。你作业写完了吗？你赶紧写作业。我来和你过来。吃醋了就明说，扯上别人干嘛？这孩子这几天肯定没少花你钱吧？回头我还给你啊。不用，我跟佳佳挺好的，我这孤家寡人惯了，跟佳佳待这么久，感觉就像有了家似的。是你不是把我家当你家了吗？你这叫鸠占鹊巢。别以为我不知道你的心思，跟你说过了嘛，咱俩没戏。赶紧走人。佳佳。你这情商差不多也就孤独终老了。大人说话，你小孩你偷听什么呀？就你那音量，我想听不见那也难啊。还有啊，我爸回来了，我这2天呢得去我爸那儿住，你不要太想我。哎呦喂，我跳楼打鼓会送你，真幼稚，口是心非。做作业。小雨啊，这是最近找上门的广告资源，你看看选哪个？然后呢，这几家都挺积极的，咱们可以商量商量，是不是？这么多，别光我一个人听啊，老婆。这个我的意见呢，就是哪个合适，咱就拍哪个。不是，那哪个最合适啊？咱们走走什么男士的那种保健品啊，或者是高端大气的那种时尚圈发展一下，是不是爸？您说？啊，对，要我说，那个接一个那个什么，跟生活用品有关的，面向老百姓，接地气儿。这个就是生活用品啊！不行啊，什么都行，卫生巾绝对不行。行了，你甭争了，我决定了，就拍这个。狗粮啊！我看，哎，这倒是挺有名的这牌子，可是这给钱少啊，为什么偏接它呀？这个你关注流浪狗这事儿啊，牛妈已经很欣赏你了，但是你就没必要就非跟这狗较劲儿，是不是？这广告原来你拍过，没少受委屈，我觉得你没必要给他这个面子。那个时候我是郝泽宇，但现在不一样了，现在我是郝泽宇呀，对不对？老婆，你都忘了是不是？当初我就是为了拍这狗粮的广告，我那不是被你夹出车上了吗？那可是我有生之年头回进派出所。告诉
告诉你，我就这么不是吓唬你，我数3下，你给我把门给我打开。1、2、3。老头，不是你别吓我啊！我跟你闹着玩呢。你看我讨厌，心脏病得平躺着。不是老头，我能帮你点什么呀？啊？合着你接这广告是想恶心我？你得了吧你！你脸皮怎么那么厚啊？我恶心你干嘛呀？我现在决定接这个，怎么说呢？就是想把原来没做好的事儿给它做好了。算是弥补遗憾也好，忆苦思甜也罢。总之，我就是想对过去的事儿有那么个交代。就这么定了。哎呀，欢迎欢迎啊！来，欢迎欢迎，来，来，哎，为你准备的。哎呦，这么多，这太浪费了，这个喝不了。哎，不多，我们不知道你喜欢哪种口味的，所以呢，我呢各选了一些，这个有糖的、无糖的、有奶的、无奶的，有珍珠无珍珠的，你随便挑，随便选了。你喜欢就好。我喝水吧。喝水，哎，是在这儿呢。大自然的搬运工，你知道的。大自然，来，请喝水啊。坐这儿是吧？对，来，哎，坐好，这个小雨啊，你看啊，咱们待会儿这个拍摄啊，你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吗？比如说就是拍摄角度啊，上下，左，右，哎，这个右，您是导演，听您的。要是听我意见的话，那我不成抢行子了吗？行，哎，不能这么说话，哎，话不能这么说啊。实话实说，我觉得咱们之前的那个创意就挺好的，就是我一边吃狗粮，然后一边说一口牛肉，一口狗粮，哎，我觉得特别好。一口牛肉，一口狗粮，真的。是。哎呦，不行，哎呦，那个创意不太合适啊。你要知道，狗粮这个东西不能多吃，尤其是人，尤其是伤肾、伤肝、伤脾、伤胃。没事。不行，我觉得真的挺好。我觉得这个真的不行。我觉得这个创意啊，你听我说。等一下，能找个方便的地方，我跟他单独说2句话吗？单独说2句啊？对。好。这个地方就很方便啊！你们想说多久就说多久，我们在外头候着啊！走，所有人出去！哎，出去！乐什么呢你？你跑这忆苦思甜来了啊？你忘了你上次拍狗粮广告，吃那么多狗粮，打嗝都是狗粮味儿。嘘，小点声，那么大声一会儿让别人听见了，我多没面子呀！我不是忆苦思甜，我是真觉得那个创意不错。虽然我这个人吧，自己没演过狗，但是之前呢，我有一个流浪狗兄弟，所以我特别知道心里面那个感觉。根本就不需要告诉观众这个狗粮有多少的营养成分啊，什么这个那个，就是让他们看看我自己吃这个狗粮，我吃了都没事，狗吃了肯定也没事。不是，你怎么拿人和狗比呢？众生平等啊，有的时候人还不如狗呢。妈呀，这觉得。不是，我就是不明白了啊！之前推了这么多广告，现在你只要勾勾手指，这些厂商都会跟着来的。你为什么偏要选这个呢？就是因为这个广告，让我意识到，在这个世界上，除了丹姐，还是有人真心对我好的。华州。好停，咔，好，回员外再来一遍。哎，小雨啊，你刚才演得非常好，尤其是拿起来吃到嘴里的时候，美味，演得非常的帅啊。待会儿再演的时候呢，你还可以照这样演。不过呢，这个台词就不用念了，这句台词你听我跟你说啊，当镜头拉近的时候，我就可以给你把这个配音加进去，哎，这就表现出来了。麦回鸡牛肉双拼粮。一口牛肉，哎呀，一口粮，这表情太假了吧？好的，好，你还有什么要求？
没这么要求。那再来一个。好的，好的，好好好，来，各部门准备。你以为我没有自尊吗？我就是没有能力，所以我一次一次敲你的门。我想着，也许我可以跟你一起变好。我想和你一起变得更好，你越来越好，而我还在原地。我们靠得很近，距离却越来越远。呦，你慢点，你慢点。别动，烫着你了，真是。坐，坐好。都说了，不让任何人插手。今天晚上所有的事儿，所有的饭都是我来做，知道吗？你们就只管吃喝玩乐就行了啊。坐着。多久的好久不见，曾以为再也不见，青春的执着坚决，换一张笑脸，放下痛过的月月年年，回避的记忆断片，此刻交叠了视线，不再是解不开的结。我们走入爱所